70岁以上的老人们啊，我给大家做的这个大锅菜啊，免费的，不要钱。今天呢，准备了20斤的五花肉啊，准备给老人做个大锅菜。咱们现在开始，看，过来，奶奶。大油，放入花椒，放入香叶、八角，炸出味道，放入葱姜蒜，撒肉，爷不牙那那味儿啊，拿回来了啊，马上好，等一会儿啊。放入老抽，放油，放入锅包菜，加入凉水。啊，马上好，奶奶，马上好啊，好。你想吃吗？想。想吃啊？拿完了没有，爷？啊，来了啊，马上好啊，马上好。好。马上好，奶奶。好、哦，怪有味儿，温度怪有味儿，温柔怪强，温柔怪强，马上就好了啊，奶奶。你看他这样啊，好两口人啊，尝尝口水，你太热了，你要点汤吗？来，别烫着手了呀。你要点汤吗？来，你不带吃了给小孙他们吃。啊，就是你说你多美，咱没不美在。香是啥？不吃都香，闻着都香。端上来。我给你烫点肉。啊。香的很呐，这花椒，100多一斤呢，超市买，嗯。一路艰辛，一路惊险。我咱学习恁好玩啊！帮着帮着老年人，来再拿一个吧啊，再拿个。今天做了20份饭，后来不够啊，后来又做了10份。大家希望小勇下一期做什么菜，可以告诉小勇。他还来嘞呀？明儿还让我来。何月何日能到西？